2, Taipei Technical University GCE 25. In lane 3, WTEL. And in lane 4, NTNU Mandarin Training Center. 目前4组G组的比赛，也就是我们第38场赛事，赛事正在河道上进行，有2支队伍已经激起了岸上民众的注目，因为他们距离非常近，也就是第3水道的 WTEL 龙舟队以及第4水道的师大国语中心。 另外，我们的 Go to Takata 第1水道的也在后面急起直追。现在 WTEL 龙舟队跟师大国语中心夺标手就位了。白色的。 恭喜这2支队伍率先通过终点。你都係嚟參與玩嘅。